今天在这个微信的朋友圈里面啊，这个群里面看到了很多人在发上海飞上海的这个航班动态啊。现在有这些软件可以看得到一些飞机的动态，那不只是虹桥机场飞虹桥机场在天上转圈圈的图了，还包括从浦东机场起飞转圈圈的图。所以呢，很多人也说，结合这样一条新闻，说的是这个 C919大飞机啊，5月14号6时52分从浦东第4跑道起飞啊，于9时54分安全降落。这标志着中国商飞公司即将交付首家用户的首架 C919大飞机首次飞行试验圆满完成。那虹桥机场这边又飞的是什么事儿呢？浦东机场那边飞了3个多小时，虹桥机场这边也飞了3、4个小时啊。但是从这个软件上看到的飞机型号是空客 A320呢啊，然后就有朋友在网上说，可能是这个东航进行的这个人员训练啊，趁着疫情期间，反正我自己目测啊，因为我就住在虹桥机场边上，看着这个飞机的航路和以前是不太一样的。啊，这个起飞的方向和路径和之前正常的航班是不太一样，所以也不知道什么原因，也不知道是怎么回事，但应该大概率进行了这个航空公司的人员训练吧。啊，趁着这个没事干的时候，啊，没有旅客的时候，但是确实我们也知道，在机场和高铁站已经滞留了部分旅客，往往很多旅客都是因为航班取消而无法成行，滞留在机场和这个火车站的。